大家好，这里是大神修车。今天的汽车维修故事可能也是一次另类的极限挑战，因为这栋房屋在48小时之后将会被拆除。如果这台车在48小时之内不能再次的活过来，证明它还有存在的价值，那么它就会和这片废墟一起永远的埋在历史里，再也没有机会重见天日。相信很多朋友在看到这辆车的第一眼，都会觉得这早就已经是一堆废铁了，扔了吧。更何况1954年的车到现在72年的车龄，它就停放了50多年，有什么意义呢？是啊，有什么意义呢？我们在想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就觉得是不是应该从历史的角度去告诉大家这台车的历史感有多么厚重？但是我们觉得都不好，而用一个词来形容这台车有什么意义？耐用。因为作为法国汽车史上最传奇的国民小车，它从诞生之日起就是为了耐用而生的。因为车辆在外面停放的时间太长了，所以在机舱里面有很多小动物把这里面当成了一个粮库，在里面存储了很多的食物。现在将所有的机械连杆位置全都使用松动剂给它喷一下，这个是 WD-40。很多朋友也喜欢把这个东西当成润滑油但是在这里一定要告诉你一下，像普通的门轴什么的，你使用这种东西使用1-2次没关系了。但是如果里面是轴承，里面有黄油的那种，你最好不要用 WD-40去经常的喷，因为这种东西它是起到一个除锈的作用，然后它也具有一定的润滑性。但是如果是有黄油的，就是润滑油的那些位置，它可能会把这些润滑油溶解掉，所以一定要知道每一项的溶剂都是有特定的使用条件的。在滑油器里面也是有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已经完全堵住了。你们有没有注意到这台发动机特别的小？因为它是一台风冷式的水平对置2缸发动机。这个发动机的功率有多少呢？9马力，它的最高时速只能够跑到大概65公里，而100公里的油耗呢，大概只要3到4升。这台车为什么说是法国的国民小车呢？因为当时在经历2战以后，法国人很穷，绝大多数人都买不起汽车。而这个时候，雪铁龙的工程师安德烈·勒菲弗尔就接到了一个很离谱的需求，就是说要造一辆车，让所有的人都能够买得起，而且呢，要能够保证拉着一筐鸡蛋在泥泞的乡村烂路上开，鸡蛋不能碎，要足够便宜，而且还要省油，还要简单，随便一个乡下的修理工都能把这台车修好。之后就有了2CV， 极致的轻量化，整备质量才500多公斤。现在拆的这个位置是起动机，因为经过通电测试之后，发现起动机应该有问题，所以它需要拆下来起动机去检查一下。在最初设计这台车的时候，它的原型车弄了一个铝制的蒙皮车身，那个时候确实可以更好的减重，但是后来铝制的蒙皮车身会导致车辆的成本增加，而且呢，铝材在那个时候也是产量比较少的，所以最后就决定用钢管车架再加上薄壁钢板去进行整个车身的设计制造，这样呢重量也是尽可能的减轻了。而且在最早期的时候，这个车没有暖风，也没有什么收音机，而且它的车顶部分你会看到这台车一个敞篷车，多么好的设计！那个时候它的车顶设计成了一个可卷收的帆布软顶。为什么设计成帆布软顶并不是说为了